这是我准备的一点点食材，这个夏天就让小不点实现哈根达斯自由。先取10个蛋黄，60克白砂糖，搅拌到白砂糖融化就可以了。锅中放250毫升的牛奶，这牛奶煮到边缘沸腾就可以了。少量多次的加入到蛋黄里，搅到布满泡泡，再重新倒回锅里熬个蛋黄酱。熬的时候一定要不停的搅拌。老公，你这煮熟了吧？赶紧关火。煮成鸡蛋糕了啊！又得重新做。咱家还有鸡蛋吗？还有，可以。大家熬鸡蛋酱的话，看到冒泡一定要离火换容器，锅里的没换容器就熟了，碗里的就是熬成功的。给它过滤一下，准备1000毫升淡奶油，60克糖。奶油非常坚挺，就是打成了。淡奶油和蛋黄酱掺在一起，给它充分的翻拌均匀。我们现在开始做水果酱，先把草莓切碎。有绞肉机的可以用绞肉机代替，我家的绞肉机盖子丢了。我们开始炒草莓酱，900克的草莓加上90克的白砂糖，草莓酱做好了。蓝莓果酱、巧克力酱，把做好的果酱跟淡奶油混合起来，翻拌。做雪糕已经成功90%了。现在我要把桌子上的雪糕模具全部填满。咱们先挤巧克力的、草莓的、蓝莓的，全部都做好了。我就知道一做饭又到凌晨5、6点了。以前打游戏通宵，现在做饭通宵，我算是跟通宵有缘了。大家千万别忘了给蒙多点800个赞。现在把它们全部放入冰箱中冷冻1晚上。现在已经是第2天了，咱们现在开始做雪糕的巧克力脆皮。200克巧克力，再加50克椰子油，巧克力隔水融化，倒入玻璃杯中。冷冻的雪糕蘸上巧克力，脆皮就做好了。给草莓雪糕来个坚果脆皮。把做好的雪糕打包就完工了，还能拿出去卖。是真的做了满一冰箱雪糕呀！现在我把它们拿过去，让小不点尝尝到底是不是哈根达斯那个味。我们整整做了50只哈根达斯，如果你去超市买的话，39块钱一只，买下它们要花2000块钱，而我们成本只用了300块钱，划算吧？学到的小伙伴千万别忘了给蒙多点个赞。来，老婆，你尝尝我复刻的哈根达斯怎么样？很贵，这个好好吃啊！这比哈根达斯里面的果酱多多了，草莓的香味特别浓郁，酸酸甜甜的，好吃。大家觉得蒙多做得好，还是哈根达斯做得好？